办法了。我知道咱们的生意为什么不好了，是因为咱们的经营方式啊不对。只要改变经营方式啊，生意就会好起来的。这样呀，那怎么改变呀？虽然顾客就是上帝，但我们要牢牢把主动权掌握在我们手里。等会你就装机器人，就像超市的娃娃机那样。那我要是一动不动，不得难受死啊？哎呀，你傻呀，没人的时候你动呀。听你的，顾客正好来人了。来来来，抓娃娃机啊，机器人抓的啊，抓到哪个算哪个。娃娃机？还能抓零食？老板，你这娃娃机在哪儿啊？哎呀，这就是我们的娃娃机，最新研发的真人版娃娃机，怎么样？哎，你别说，还真像。哎，干什么呢？动手动脚的，到底玩不玩？玩玩玩，给给给给给你。给，这是操作工具。这抓个什么呢？哎呀，先往右。老左。哎呀，你动一动啊，不然他看出来是假的，我不能让他抓到东西。哎，这咋回事啊？哎，哦，动了，来，左左左，左，哎，对，右右右，哎，往右一个，哎，对对对，哎，这怎么又掉下去了？哎呀，兄弟，这娃娃机抓东西，它都会抖一下。也是哦，商场娃娃机好像也是这样。行吧，不玩了。哎，别走啊，再玩一次啊。哎呀，不了，明天再玩吧。啊，好，慢走啊。行了，人走了，该休息了。哎呀，累死了，我都不敢呼吸，你知道吗？这样不就撞到墙了吗？哎，来，上上。欢迎关注抖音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